们接着上集啊，接着上集到这里，大家看紫色的海军营来了。紫色趁着蓝色打我，他想是用海军把我的船厂给我断了，然后无畏战船派过来啊。给大家说一下，平时大家很少看到我在幻影，那是因为那冰天啊，那地图比较穷啊。像这个地图中间全是富矿，所以说可以再换一下。大家看，紫色来了，这个时候洛神已经进攻，他的海军已经进攻了，然后陆军你看没有？他看不到里面啊，你看他一进攻是不是感觉吃亏啊？你看是不是打不进？所以说他马上撤退对吧？他根本打不进来了，我的幻影坦克太多了，而且紫色的一波海军把我的海军打了很多，所以说他的那个无畏战船是不是开过来啊？你看，说这个海军呢也是有章法的，现在是用棒棒上对吧？那个棒棒把我那个海豚打差不多了，然后看到没有，2个船在这里射，所以说啊这个不是很好打，因为这个如果没海军的话，我跟你说非常好打。你看那边基洛夫赢了对吧？那边基洛夫赢来说，这个时候是不是感觉输了呀？我这个时候其实感觉我打不赢的啊，这个基洛夫太多了，这个基洛夫又不是1个2个对不对？你看这边海军感觉对手的这个潜艇也比较多啊，所以说我的海豚一直往里面冲啊，一直捅到这个最深处，看到没有？这边把他的这个船全部打完，他的潜艇在后面打我也不管，只是打船对吧？这边你没有操作不过来，这边打船的时候，这边的基洛夫已经深入到我的后方了没有？说对手的基洛夫没有比较多，幸好我的飞兵全升级了，幸好我的飞兵前期一个间谍偷心了，所以说这也是一个福利对吧？幸好前面用间谍偷袭了对不对？不然的话我说基洛夫很难挡的啊。大家看这个双方有海军对不对？说这个打到后面了，海军是不好对付的，因为我凭一己之力对吧？一家人造的海豚没他们多啊。其实如果可以多这儿船厂对吧？多这儿船厂海豚多，但是多这儿船厂有问题啊。比方说现在我本身是想造电厂、造兵营对吧？延伸扩张，如果全部去造船厂的话，大家看我的建筑里面还得造什么矿石炼气对吧？所以说腾不开手来啊，不可能又去造船厂。说造的东西比较矛盾对吧？它已经产生矛盾了，说必须要造矿石炼气，还有延伸扩张。这个时候2家都在针对我的时候，你看是不是必须要把地盘扩出去啊？如果不扩出去的话，我说等一会儿就不好打。大家看这边讲了一个升级啊，讲了一个升级，换一群体升级，说这波对手是打不进来的，打不进来。大家看紫色准备跟2家汇合一起嘛。然后看啊，上面又来了船，你们说这个怎么打呢？上面来的船，我说这个船前面绝对有潜艇对吧？船前面绝对停了很多的，看到没有？很多的潜艇保护他的船，但是我的海豚一直往里面冲。这个海豚像是送了，故意送，主要是把这个船跟他强行绞杀，看到没有？把船打完之后再打潜艇，但是这个潜艇对手潜艇好像很多啊。大家看这个潜艇打不过，而且要密切注意这边对吧？这边可能也要打，这边的海军看到没有？船也过来了，两边打呀，这个两边打是不好打的啊。现在是不光是地面上的部队是2线作战，而且还有海军也是2线啊。2线作战的时候，就跟你们看那个电影一样的，2线作战的时候有时候就不是很好打啊。你看这边是不是？主要是上面下面都有船啊，如果没有船，我说这凭这个坦克他们进不来的。所以这个时候大家看，我感觉我已经顶不住了，所以我准备冲了。大家看我仗着我的幻影坦克全部是3星，准备把它打死。大家看对手的坦克明显打不过幻影，这个幻影坦克太屌了，他坦克完全送了，但是对手来了游离。大家看这个游离啊，我始终感觉这个游离对付不了幻影，但是这个游离感觉有点牛，看到没有？我是第一次见到游离可以控制幻影。我知道游离可以强制控制幻影，但是这个幻影如果成树的话，我站在那里不动的话，我感觉游离是不好控制幻影的。哪知道这个一瞬间就控制了呀？所以那波幻影牺牲啊，那一波幻影坦克牺牲了。然后看到没有？我又累积幻影对吧？大家看这个海豚啊，已经冲到敌人后方，冲到敌人后方把敌人的船厂打完，然后你看不？这边的船太多了，这边的潜艇太多了，打不进去。所以说后方的海豚就打那个蓝色，看没有？打蓝色船厂，把他的船再打死。这边大家看这边我的海豚已经死完了。你看他那个棒太多了，所以说他那边始终有一个无畏战船是存活的，是很难打的。他那个船保护的特别好啊。你看这个船对吧？根本打不死。他那个船周围全部是霸占着那个那个棒啊。你看这边海豚冲过来对吧？根本打不死。然后看到右边左右夹击海豚夹击，你看这个船是不是很难打呀？根本打不死这个船，差一滴血，哎，打死了，然后喘了一口气。大家看这个时候紫色的潜艇又过来，大家看紫色的潜艇太多了，密密麻麻的。所以说这一波我的海军是不是被打光了呀？我的海军全部死了，一个海军都不剩了。
所以说我现在是不是没船长了呀？没有船长的话，我说只有等着死啊！只要我们说有这种有海的地图，只要没船长，我们说人家待会儿那个无畏战船又乌泱泱的过来了。所以说啊，这个时候该怎么打呢？已经没有制海权，没有制海权的话就等着败。所以说我要主动出击，看没有？这边一个无畏战船肆无忌惮的打我，没办法，因为我已经没海军对吧？没有海军的时候，大家看这个地方，我只有一个基地，只有一个基地的话，地盘扩不出去啊！你看大炮打船也是挠痒痒，看到没有？他在这边也起了一个船厂，所以说他的无畏战船越来越多，是不是很难打呀？当然有朋友会说，你平时不是有很多基地造建筑快吗？但是给大家说一下，这个地图呢，我刚刚说了，如果你玩基地海的话，就没这么多幻影坦克啊。如果你的重工里面去造基地，就没有这么多大量的幻影坦克。然后这边准备大炮打游离，但是对阵中缅，游离马上撤退。说这个时候我感觉我要被海军玩死啊！如果这一场战争如果不尽快结束的话，我绝对要死于这个蓝色的无畏战船之手。大家看，他们的坦克都进不来，对吧？他们坦克进不来，这边也有无畏战船打我，两边的无畏战船没办法，我已经没制海权。他们的那个棒棒太多了，说这个地方准备大炮打游离，大家看，他控制我的幻影，但是我的大炮打游离，直接把游离没有，这个大炮打游离一打就是一片啊！他的游离死了，那个幻影坦克就还给我了，他控制幻影还给我。大家看这边赶快3下5气2的什么攻破紫色，攻破紫色。其实这个时候紫色应该自爆，看到没有？所以大家看我的幻影坦克也是比较警觉性的，我幻影坦克马上要离开这个核电厂。如果紫色突然自爆，我刚刚这一波幻影就死了。我说这波幻影死了，我说说不定就有可能翻车啊。所以说紫色还是舍不得自爆啊。大家看他有个核电对吧？他有个大电厂在那里。他的大电厂随时都可能爆炸呀！你看，他就可以把幻影坦克整完。说这一波生力军就存活了，看到没有？飞行兵强行打这边核电厂。说对手呢，现在没有核电厂了，没有一个电。说现在就拆建筑对吧？左边大家看右边啊，右边没办法对吧？右边要一直点，这边赶快拆紫色的电厂，拆紫色的建筑，尽快把紫色建筑打完啊！先灭一下对吧？先灭一下，给大家说一下，这右边的海军是抵挡不了的，不可能抵挡得了。就算我现在起船厂也不行啊！给大家说一下，就算现在出船厂也不行了，因为对手有很多棒棒，你一出的话，他的那个潜艇绝对停在你的海岸线旁边，你这一出啊，马上船厂就死了。所以说他那个无畏战船我已经无能为力啊，只有怎么？现在只能去进攻了。大家看，飞行兵打我的飞行兵全部升级，他防空特来救，但是我被我的幻影坦克拦截，他的坦克马上就过来针对幻影，但是大家看。他打得过我这个幻影吗？我这个幻影坦克一坨，队形比较好，全部是身心的，看到没有？全部是身心的，他的吸血坦克没用啊，因为这个幻影坦克是一棵树的时候，你的吸血坦克它是不会打的，它不自动打的，你必须要亲自一个一个的去强制打。所以幻影坦克就是这个优势啊。群体的时候，我跟你说，你再多的吸血坦克没法冲啊！你看，大概是不是啊？他也没有辐射兵啊，这个蓝色它不是伊拉克啊。有朋友说这辐射兵，蓝色不是伊拉克啊，因为我们都是选的随机啊。所以说大家看这一波反杀，坦克马上反杀，你看没有？反杀，他一个坦克都不剩，他只剩一个3星的无畏战船。这个时候情急之下用无畏战船打自己核电厂，看到没有？但是我的幻影坦克马上已经冲出来了，他打核电厂是不是没用啊？然后看到没有？他这个无畏战船没用了，已经没用了。这边他建筑被我打完了，对吧？他什么都没了，只剩一个船，你看没有？只剩一个船在那里射，然后我的飞行兵就把船打了啊。所以这一波的这一次的混战还是比较激烈的。